利用里奥小分队对付草木之灵的分神，罗峰从卡特兰手中抢走了千年柳木星。因为忌惮罗峰的精神力，所以卡特兰等人并没继续追击罗峰。罗峰获得了千年柳木星之后，便第一时间进入了地底，一直逃到地底2000米处的暗河中。为了能够落脚，罗峰在暗河旁边的岩石上建造了一个20-30米的洞穴。进入洞穴后，罗峰准备吸收刚刚获得的千年柳木星，只可惜千年柳木星实在太过珍贵，在网络论坛上无法找到千年柳木星的服用办法。于是罗峰便拨通了极限武馆的电话，询问千年柳木星的使用办法。当罗峰知晓千年柳木星的正确使用方法后，立即服用了千年柳木星。千年柳木星所蕴含的精髓洗礼着罗峰的身躯，将他体内的杂质从毛孔中排出，并且精髓所蕴含的无限生机也在不断的强化罗峰的筋骨肌肉细胞。罗峰体内的基因发生了特殊变化，随着罗峰身体承受能力的提升，他的精神力也在不断提升。当罗峰的身体素质达到中等战神时，他识海中的暗金色圆球直接碎裂开来，无尽的精神力能量充斥着罗峰的大脑，使得罗峰的精神力进一步提升。仅仅只用了半个小时的时间，罗峰就将千年柳木星完全吸收了。此时的罗峰拥有了战神巅峰级的精神念力，并且他的身体素质至少也达到了终极战神的实力。此时的罗峰堪称是战神中无敌的存在。于是罗峰便返回的面向里奥等人寻仇。与此同时，里奥等人正在疯狂攻击那些柳树类的草木之灵。在罗峰吸收千年柳木星的时间里，里奥等人已经砍掉了8棵柳树。此时他们正与最后一棵超级柳树王在鏖战，在4人的联手攻击下，不一会超级柳树王便被他们砍倒了。而这一幕恰好被赶来的罗峰尽收眼底。击败超级柳树王后，卡特兰等人便开始在超级柳树王的躯干中寻找起万年柳木星。这时罗峰选择露面，与卡特兰等人正面交锋。即便卡特兰等人刚刚经历过了一场大战，但他们团队中的每个人都有高级战神的实力，对付罗峰这种初级战神还是十分容易的。他们丝毫不惧怕罗峰的挑战。只见罗峰控制着6柄飞刀朝着里奥轰去，里奥便以惊人的速度飞出了100米之外。趁着众人还没有回过神，罗峰便先行一步拿走了万年柳木星。不过罗峰并没有向卡特兰等人出手，而是径直的朝里奥的方向飞去，去解决2人的私人恩怨了。此时的卡特兰这才意识到，罗峰的精神力恐怕已经达到了战神巅峰，现在的罗峰可谓是真正的无敌战神。卡特兰清楚自己与罗峰的差距，所以他并不打算与2个队友去救里奥，而是采集一些草木之灵后火速离开。被罗峰一击重伤的里奥也明白了罗峰此时的实力绝非自己能够匹敌。眼见罗峰前来追杀自己，里奥只能选择逃跑。里奥凭着黑神套装的坚固，应接罗峰轰击过来的刀片，使自己获得加速度，借机拉开他与罗峰之间的距离。很快罗峰便跟丢了里奥，于是他将目光转向了卡特兰3人。卡特兰3人一见到罗峰就想跑路离开，只是卡特兰与伊凡2人有黑神套装保护，而凯塔并没有黑神套装保护。面对罗峰的一击，若没有黑神套装保护，恐怕性命堪忧。于是凯塔果断将获得的2颗草木之灵送给了罗峰。罗峰自然是十分乐意收下这份战利品的。不过就在这时，一道火红色的流光从天际飞来，来者便是 H2联盟的法尔议员。原来早在罗峰抢了第1颗千年柳木星的时候，卡特兰便将此事告诉了他的师傅。法尔议员正是卡特兰师傅请来的帮手。在里奥讲述下，法尔议员知道了事情的大概情况，一道凌厉的杀气升腾，法尔议员开始逼罗峰交出草木之灵。深邃的眼睛宛如黑洞一般，让罗峰仿佛一时间坠入了无穷黑暗。稳了稳心神，罗峰一看局势不对，直接选择开溜。